行先啦。我哋走先啦。心淫弄啊，哪管他浪蝶啊游风，款款心情将递送，我又点知边只系痴啊红。高松我
吹彭琵就无趣味呀、啊，其中啊容易我又点啊知，更无闲情留此地。弟兄啊携手啊，无兄啊已。兄弟，嗰一对咧系雌雄，咁又点比得呢？同样都系一对可以比嘅。我哋兄弟相好，又何必比尔雌雄呢？话可以比得咯。哦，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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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就得个想嘅啫。真系人不如鸟咯。话到鸳鸯见两样，歌扇谁能解？知道啦，你知道
到你心切还乡，路要快行还快唱神分预告，今日一旦分离，又不知何时再聚，正是别时容易好快脆，我哋又过年一千年、啊
白素翁呢就是月老将，他手执红丝为人着想，撮合男女结那联网，交天下有情人都如所望。哎呀，你才貌相全，自有淑女佳人来配上。出门前细看，自怜不让我哋过贤弟啊，你睇下呢条桥又长又窄，你呀、啊小心啲啊，跟住我嚟啦吓！人哋急，你都唔急嘅。哦，唔使急，唔使急。
见你头先过桥嗰个样啊，真系担心你会跌咗落去噶。你估我个心就唔急嘅咩？啊，乜你都识得急嘅咩？急啊！咁就真系连累你都急埋咯。哦，咁就急下都唔紧要嘅。再望，忆起往日洁白情长。无谓怨送那长途，眼下离家终难长。临期分别都不敢依恋神伤。当端送一程，以表我哋情开扬。作佛那又不从，但是又不知道令妹她是什么意思。我喜欢就即是九妹喜欢的了，何况我的颜容亦同九妹一样。因为我们是妈生兄妹来的。哦，原来是妈生兄妹来的。是啊，我最怕同相貌又不同性情噃。你素知道如兄所重感情，不重色相啊。梁兄你放心，九
妹的性情同我一样，对你呀、啊，自必都是一样咁情长嘅。既然如此，又怕难以高攀咯。都话我中意就得噶咯，娘兄啊，你念我成全之意，为期百日，早到我家。今有玉蝶一箱作为信物，望娘兄你收全是王马吗？